报纸好，报纸。那我也买了。好，可以。我按上面可以了是吧？对。好，可以了。结了。结了。很快这个。有女朋友吗？有。你觉得这女孩我能搞定不？凭你感觉你这女孩我能搞定不？好，哥们儿。老板拿上话了。我来，我来。哎呀，我都看到小胖，你是个好人。我他妈不是好人。我都吃饱了。我不想当好人。哇，你真好。快去。你再说一遍。我跟你讲，我想好了。啊。走吗？不走了。住这儿啊？有宾馆吗？这边？想什么呢？快点上车！哎，这里真有一家宾馆，要不就搁这儿住吧？这儿，我听你的，你说住这儿就住这儿。走吧。去哪儿啊？把你送回去吧。我又没喝酒。要实在不行就住这儿吧。我车好像坏了，今天点不着火了，应该。立马直播，立马直播关了，我们。哎呀，我车完了，车坏了，开不了了，这里，完了，走不了了，不行不行，这里坏了，我操！哎呀，直播关了吧，完了，我们上去吧。走不了了，这里。我不是那种人，我跟你讲。你是哪种人啊？是个好人，这是考验，这绝对是考验，这绝对是考验，这个。怎么办？我操！我感觉这是考验，我关了播，说明就我就是那种人了。亲他吗？不好搞啊，这个好难啊，兄弟们。那我当坏人吗？我本来就是坏人，以后我就给这定个标准，坏人不是好人。哎，我假装把直播关了，好不好？走吧，上去吧，关播了。你这是开玩笑吗？啊！我等下拿个星星就砸死你啊！好难啊，兄弟们，我怎么办？怎么办，兄弟们，怎么办？怎么搞？我操！啊！我操！金源情侣宾馆，金源情侣宾馆。
哥们儿，这楼上的宾馆那个环境怎么样？还好吧？还好。来来，抽烟抽烟。有药吗？药。嗯，算了，我再想想办法，怎么也该弄上去是吧？去哪儿啊？新疆，顺利回去啊。那就走吧。你不是不去吗？啊，走走走。哎呀，我操！哎，我那个充电器到哪儿了？哎，我充电线到哪儿去了？不知道呀，下面呢？是不是又坐你屁股下面去了？可能吧，哎，我。晓得了不？不晓得。那你给我发位置。不记得。我这边没看我这个，我说都是他们给我出的馊主意。什么？给我定位啊！我不知道家住哪里。哎呀，这怎么不走啊？你是不是没系安全带？我系了。哇，这个什么情况？有点懵逼啊，我今天。你跟你说一下你家的位置啊，我这个。后面是不是有东西啊？